男人是一个活死人，为了让自己的身体不腐烂，他每天都要睡在冰箱里。此时他刚从冰箱里爬出来，惊讶地发现昨天还在腐烂的伤口已经完全愈合。明和想到这很可能和自己啃食的人肉有关，于是他立刻找到了医生西蒙。西蒙正在对着大胡子进行研究。西蒙告诉他，大胡子身体里有一种没有见过的神秘病毒，或许他的变异和这个有关。Bent u Wester een dier of gepikt een vogel? Nee. En ik heb dat aan hem overgedragen. Toen je hem gebeten hebt. Dus ik heb gelijk, je hebt hem gebeten. Die bijtsporen zijn van u. Wat ga je nu gaan lopen? 西蒙这才知道大胡子的变异是冥河导致，他有些畏惧地朝后面退去。冥河看出了西蒙的顾虑，他脱光衣服解释着这2天发生的事情。原本腐烂的伤口，在啃食过大胡子后竟然全部愈合。西蒙这2天对大胡子的研究也发现，普通的食物根本无法对他提供能量补给，反而会造成呕吐和疯狂。而从冥河的表现来看，人类的血肉才是他们真正的食物，竟然能让肢体和细胞重新再生，这或许是全新的进化。说完，他便要重新给冥河抽血。Ik wil nog nieuwe bloedstalen van je nemen. Moet er niet meer zijn, ik ga geen houden. 西蒙还是有些畏惧下一秒冥河会丧失理智，但冥河再三肯定他现在头脑清醒，能自己控制住自己。另一边，一个女人正在加油站独自洗车，突然一双手从后面将她勒住，接着就传来啃咬的声音。当汽车驶出加油站，车里的女人已经不见了。很快接到报警的冥河几人就赶到了现场，车内遍布都是鲜血，但诡异的是受害者消失不见了，而且这是这个星期内发生的第2起类似的案件。冥河老是感觉这种手法有些似曾相识，这个场景让他想起对付大胡子的时候。此时2具消失的尸体被扔进了一口棺材里面，接着被机器推进了焚尸炉内，而这一切的幕后黑手却是一个头戴牛角帽的黑影。走私案这边有了新进展，在小黑的威逼利诱之下，走私犯的妻子终于吐出了一点线索。他告诉2人，今晚在港口会有一艘船卸货。于是冥河和小黑提前来到码头蹲点，可等了半天都没见到人影。原来狡猾的走私犯安排偷渡客走了水路，穿着事先准备好的救生衣逃跑了。到了第2天，冥河身体又发生了异变，他手上的伤口再次出现了腐烂的迹象。看来大胡子血肉所带来的能量已经快要消耗殆尽。他用冰块按住伤口，希望延缓腐烂速度，可肚子传来的饥饿感让他难以忍受。这时他看到旁边窜出一只老鼠，看到老鼠，冥河想到了什么，他小心翼翼地朝老鼠移动，最后一把扑了上去。冥河直接对着老鼠啃食了起来，可下一秒他便呕吐了出来。看来不是所有的血肉都能给他提供能量。挨饿的并不只有冥河一个人，此时的胡子哥也因为过度饥饿非常虚弱。Ik weet wat u een oor kan stellen. Het zou een unieke kans zijn om dezelfde generatie stap voor stap te kunnen volgen. 西蒙为了维持实验体的生命，他来到了一个独居的患者家中，对方没有任何防备的就被西蒙迷晕。他要将老太太喂给大胡子，可就在西蒙打算带着老太太离开时，半路上却遇到了来找他的冥河。为了不让他发现车里的老太太，西蒙将冥河拦住，然后将老太太锁在了车里。2人一起来到实验室查看大胡子的情况，可此时大胡子已经饿得奄奄一息，最后也是没有坚持住，咽下了最后一口气。冥河这时接到了小黑的电话，他表示找到了走私犯的新线索，他让冥河赶紧来支援。此时小黑已经翻进了一处建筑内，他拿着手枪谨慎地查看着四周，在一间屋子里发现一个浑身是血的女人，女人肠子已经被掏了出来，身上也有撕咬的痕迹。小黑正想仔细查看，可下一秒当冥河赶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发现小黑躺在地上没有动静，他正想叫醒小黑，头顶的灯突然被打开，冥河转头一看，竟然是自己的老熟人基诺。男人正是被冥河开头撕咬过的小混混。基诺被老大连捅那么多刀却没有死，看他嘴角的血迹，看来他也已经变成了丧尸。基诺清楚冥河和他一样，自己离奇的没有死，并且要靠啃食血肉存活，一切都是拜冥河所赐。他想要和冥河联手继续走私人口，因为他知道冥河现在一定也是饥饿无比。为了表示诚意，基诺还特意把小黑留着，就是等冥河过来时一起享用。面对自己的情敌和食物的诱惑，冥河面目狰狞，竟真想吃掉小黑，可他最后还是控制住了自己，转头扑向了基诺，2人随即扭打在了一起。冥河捡起掉落的手枪，一枪干在了基诺的头上，可对方佩戴的竟然是个3级头，眼看不敌基诺，只能落荒而逃。